说到了，学到了，许多世世代代的阿公阿婆，每过天的都时代，开始上天路课，学大师、上庙、上普罗格。安溪就多些嘢，基础反应并唔得好上嘅。苗栗沙滩公馆学习中心，如提供数位咨询服务，由公托生随时同阿公阿婆听书。虽然一群老人家好天咯，很难咯，唔过过有学习精神，态度也过好。其中有一对已经88岁嘅阿伯公陈浩乐，韩国黑本人幸福。阿伯公更加提好几多后生人，如无听错晓得的，养眼见识，如系爱养一次家嘅天养母。那把它收起来是什么？我现在只要贴、啊。像那么拍拍带人落花木匠的阿公坐在天路面头前，不会快速的操作天路，还见卡数问问题，前来共托生先生搞应用的做。也是苗栗沙其他好公馆学习中心的天路课，有人能开始爱学基础的文书处理。哦，我真学到两三节的天天啦，开始学大师也就安尼啦，想来好好好，安尼讲文章安尼吼，文件啦吼，从开始到到完成到印表机印出来也过程，也好过办难产的。刚刚那个还没有送出文章，对对对，还没，用不到，因为就可以继续编辑的哈。有人已经会写普罗格、传相片、写文章，完全没书本后生的。像也系。我在练习出上一个无名小站啊，我介绍我还留一个地方，就那个抽象化工作坊、陶瓷工作坊，所以也慢慢的在建立吧，还蛮完全好些啊。相片上去啊，啊文章也我自己写文章也本去上去的，就含这个进行中就错的了。今个天路屯庙路的使用已经够普遍，韩国成立神法国的成员，高雄苗栗沙滩公馆学习中心提供数位学习咨询服务，希望做得本阿公阿婆腾得到时推，透过天路打开人伊的视野。做这个数位咨询服务呢，是想说，其实一开始的初衷只是希望他们可以从最基本的上网，然后打字，然后慢慢的学习这样子，是希望可以让他们知道，就是除了就是家里之外，外面还有很多的，透过网络可以看到很多的世，就是世界的一些东西这样子。不过老人家后天咯，基础团反应如无像后生的安好，各所爱韩国三万的学习，三万的做笔记。讲起来，世界一多啊，所以我无办法一多就全部学起来啦。所以乖乖要做笔记啊，唔晓得要咋个问，要咋个问啊。他都是记忆力较唔好，反应也较慢啊。所以讲，我家己编的，我多练习啦。哦。对，因为刚刚可能是整个页面拉太大。学习中心的工作生不但像爱国有耐心，签到基本的天龙名词，如还爱想办法解释本阿公阿婆汤。像桌面呢、啊，他们就不太了解桌面到底是什么。然后还有像那个浏览器，不是有很多页面嘛？然后就要跟他解释说，哦，像那些就是浏览器啊，有很多页，其实就是要跟那个。我就会跟他解释说，就像书一样，有很多页这样子可以翻页，然后有不同的页面，这样就是可能要让他说，就是让他数位跟现实中，这就是有相结合的地方，这样子。这就是我的叙旧节目，有字幕啊，台中聚会，请大家叙旧。有人能开始接触天路，不过也有人已经会用天路剪辑影片呢。88岁的陈浩乐，明日早晨如果带人随身硬贴来报道，一下整体好安用的囤影片送时髦。不然我这个作品呢，总是有欠缺，啊，不够这个，不够水准呐、啊。
啊，如果我学会了这个字幕啊编辑啊，是这个作品呢、啊，就片头片尾都配合好，就是一个很完整的作品了。不然的话，我就有缺陷了。陈浩禄讲，扬言剪辑最困难的，就是爱吞丝木档、吞影像档爱对准来，本影像韩国丝木做得强下出现。你要学会的话，有很多的这个技巧，等于说是，啊，这一步你没学到就开不了，就挡住了，啊，下面就做不好了。就像是那个影像的声音呢，要配合的好，开始看得很，后来没配合，为什么？还没拉进去。要一段段修，一段段修。这个是，这是放影机，看到吗？这是放影机，这是放片子。陈浩禄提苏比扬言剪辑的两百方难学加多，我翕东西是系靠唔忘记，伊甚至有千多位老古董入样器材。这种带着是摄影机了，但它本身上没有袋子。袋子要装在这里面，这里面装了以后要背着它，看了吗？要背在身上，这个是在拿起来啊，来射，这样子射呀，啊，这样看。所以说这一个电池当时买好多钱呢、啊、1000多块啊，那个时候1000多块。我们当时这个都市计划这个土地啊，一平啊才500块，1000多块要买3平的样子。大概是我前几年呢、啊就改用这种的了，小而且功能很齐全。陈阿公希望学新的数位剪辑技巧，结合自家本来厨艺的业余技术，就算为94岁的遗憾爱完成天涯梦。未来的梦想啊，就是自己要拍这个电影影集，拍影集，好比是我拍，不要拍长的，大概是1个小时以内的这种影集。这种影集啊，多半属于教育方面的。秉持识多路学多路的精神，陈浩禄提数位事业当中学习，丰富自家的人生，生活都行过七米。我觉得人呐、啊，活到老学到老，要追上时代的话，那你就要学习，学电脑不要怕啊。任何人都可以从基础学起，啊，一步步的，打字啊，啊，看上网啊，发 email 了啊，你只要会了，慢慢的都做的就会灵巧了啊，熟能生巧嘛。阿公的学习毅力和精神，文后场的看的归感通。我就觉得他们真的很想学，然后不会因为说就是老花眼啊或是什么，然后就是不去学电脑这样子。他们常来啊，然后其实你会很感动，因为他们就是年纪其实已经很长了，但是他们会愿意来做学习。学到了每一句用嘴讲的嘅口号，睇下同阿公嘅天路课题背，一定是继续做，也是千里终身学习的理念。